留神，留神，無心花都如迷凡塵，慈悲喜捨不分遠近，明心見性無畏無恨，低心謙卑覺誰人？看破放下不問，智慧花開正行，修心要是謹慎，繼續改清淨身心。貪心欲迷不幸，真知見心空以接近人，發悲心助人改命運，不醒覺察當下就要教訓啊！修行精進認理真，過夜心行自心平穩，眾生平等，守戒心來自引，心安理得，共行善發心。觀心自然在正真，無沒妄心。分別心念起意識將到心，局空相因，靜心正念還，要率性心行，復還自本真。理合相，以事不厭塵，正見心性修持，契合人容易真。寬恕人是善美，本容真常護人。應無住相，見目前妙法印。在五行義理實踐各願神，不有知行執着，容易生心。理智憂愁正心事，不會心惡傷人，自要緊。心所係痴迷求法印，不執法心開忘心捨，誠心學道，契天心。回光返照正悟了心，各有各道人，有道德昌明，成分安定心神無厄運，放下明道理，心念正得真人各路反觀，改過變難。重要善應勿隨緣，人格即升華，不妨任。最好成全人，獨無念妙理在，自然自在，正氣導人，實踐精神啊！